家好，我是营养师陈涵宇。现在天气啊越来越冷咯，其实在冬天呢，选对进补的食材啊，可以帮助驱寒又强身。那今天的食谱当中呢，选用了米。米啊真的是冬天补气非常好的食物，搭配上了枸杞，它还有丰富的维生素 A， 可以帮助增强身体的保护力，营养呢一加一大于二哦。那另外还选用了非常好吃的鸡肉，它的蛋白质含量高，而且它的脂肪含量低，吃多也不容易有负担。老姜里面呢还有丰富的姜烯酚，能够促进身体的新陈代谢，搭配上呢当归、桂枝、川穹、红枣，其实都可以增强身体的保护力哦。冬天呢、补气补身呢，妹妹嘎嘎非常的多，只要选对好食材，就不用担心咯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史达鲁。入秋进冬了哈，所以我们今天呢就符合这个时令哈，我们今天介绍的是烧酒鸡的相关料理。在家乐福这边就已经有这个已经配好的中药包，老实说啦，料好实在，最重要的是它味道蛮好的。第二道料理我们是把它做成一个 risotto， 一个炖饭的料理，就把这个当作高汤头，再加上这个很好的 cheese， 它味道就会特别香。对于刚刚的影片啊，是不是马上有迫不及待跑去家乐福买料的冲动呢？先别急哈，趁你还在电脑跟手机前面的时候，帮我订阅、按赞、留言，然后分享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帮我开启小铃铛。然后我们料理联合国，下次见，拜拜。